各位球友，大家好，今天我们聊一聊狂飙三这款胶皮。作为国内销量最大的狂飙三这款胶皮，我们先说一说它的特点。狂飙三呢是硬质海绵搭配的粘性套胶，它本身呢因为这个硬质海绵不带内能啊，它所以分为两种，一种呢叫做普通的或者叫做有机版，一种呢叫做尼奥版本。那么普通版的呢是采用的这种纸壳的包装啊，不管是普套、省套、国套啊，都是一种纸壳包装。这种是不带内能、不带打底的。那么另外一种啊，有两种，一个是蓝海绵，一个是橙海绵啊，都是这种密封包装的啊。为什么用密封包装呢？它是有打底，这里边打底呢包括有无机胶水层，还有一点点的内能啊。因为它是粘性胶皮，所以说呢，它的击球速度首先是偏慢的啊，它的摩擦是它的主要优势。应该说它是市售的胶皮当中。啊，差不多是粘性最强，或者说最容易制造旋转的一类套胶。既然抓球好啊，摩擦时间长，那么会造成它的击球速度偏慢。所以说呢，我们的业余球友，如果你是打快攻的，就不太建议，或者说根本就不建议你使用狂飙这款套胶了。狂飙胶皮它的胶面呢比较粘，而且密度比较大啊，相对来说胶面也比较硬。这也是它为什么比其他的色性套胶啊使用寿命长的一个重要原因之一啊。这个寿命长主要的就是指着它这个胶面比较耐磨。我们知道打球时间长了之后啊，由于胶皮与球接触啊，当然这接触有撞击了，也有摩擦，这个胶面肯定会越来越薄啊。这好比是汽车的轮胎，你行驶的时间越长啊，肯定的磨损的越大。另外一个呢，就是你行驶的路面越差。总走砂石路啊，肯定呢磨损的也比较大。那么狂飙的胶皮呢是比较怕氧化的啊，它是比较容易氧化，因为比较粘，它比较招灰，所以在我们的使用环境也会影响它的使用寿命。比如说在室外的场地啊，因为灰尘比较多，那球呢和球拍摩擦或者是撞击，这个时候呢会加速胶皮的老化。再有它的寿命就是我们撞击的多呢，相对来说。老化的就差一点。那么你摩擦的多，尤其你大力量的摩擦，或者说你的发力能力越强，这个胶面肯定是磨损的越大。所以说，这个国家队狂飙一般训练的时候，多说一周啊，比赛的时候有可能是一天一换。那么我们业余球友呢，一块狂飙，相对来说，你把这个胶皮打起鳞啊，什么叫起鳞呢？因为胶面啊，这个上面是一层胶，下面是颗粒啊。如果我们那个胶面磨得比较严重了，就会造成这个胶面越来越薄。逐渐的把底下这个颗粒儿显现出来啊，这种呢一般胶面发白，我们称之为起鳞了啊。狂飙的胶面虽然耐磨，但是呢它是不太容易保养的啊，一般来说呢会比色性套胶更容易被氧化啊。那么我们可能有一些的保养措施，比方说每次打完球之后擦干净，然后放到一个密闭的环境里，或者说你贴上膜啊。但现在呢因为有营养液了啊，打完之后涂上营养液，它就在表面上形成一个油膜，在下次打的时候呢，你就把这层油膜擦掉。这个呢，也可以防止胶皮的老化或者说是氧化。下一个话题，我们讲一讲这个狂飙的内能啊。刚才说了，这个有机版本呢，它是不带内能的；这个尼奥版本呢是带内能的。那有人就说了，这个狂飙带内能的这种尼奥版本和有机版本，除了这个打底，还有什么区别呢？啊，首先说一下厚度啊，一般来说。有机版本只有两种，一个是2.15，一个是2.2，这么两个厚度。那么尼奥的版本是2.1和2.15两个厚度啊。那么其实它的海绵呢也是不一样的啊，除了打底以外，海绵也是不一样的。这个有机版本的海绵一般来说比较硬，速度比较快啊。无机版本的或者叫尼奥版本的呢，持球比较好，海绵呢比较通透，比较软。他们说这个尼奥版本到底用不用刷油，或者说用不用刷胶啊？这个一直是比较有争议的。有的人说这个你开始一个月你不用，你就直接打就可以了。其实啊，尼奥版本从出厂啊，它这个确实有打底，这打底包括这个无机，也包括一点膨胀油。你可以想象一下，它虽然有内能啊，就相当于我们本来有4两饭的饭量，但只给你吃了一两。你说你吃没吃饭？吃了，但吃没吃饱？没饱。也就是说，这个尼奥狂飙出厂以后，它是有内能，但是呢，并没有达到它的最佳状态啊。如果你想有更好的手感体验，需要你再继续补膨胀油。那么有机版本的狂飙呢，其实也是可以刷油的，
双燃油的效果呢，相对来说没有尼奥版本的通透啊。当然，不仅仅指的是厚度啊，你比如说它俩都有2.15的，你都是2.15双燃油之后，尼奥版本的吃球相对好一点，有机版本呢硬一点，速度快点啊，各有利弊吧。那接下来我们聊一聊这个普狂、省狂、国狂到底有什么区别呢？一般来说，同一个品牌的一系列产品，价格高的肯定要比价格低的做工或者是用料要好，这个是毋庸置疑的。你说都是红商喜出的，省套和普套一样，国套和普套一样，这个我个人认为是不太可能的。当然，有人说我打不出来，哎，打不出来是好事儿，就省钱了。就像我们买耳机的，有人耳朵好使啊，能听出来高端耳机的这个和低端耳机的区别啊，那对不起，那你就要多花钱了。有的人觉得，你看100的耳机和10,000的耳机，我听着耳朵没什么区别，哎，恭喜你，这就省钱了。狂飙也一样，你要如果打的是狂飙国套和普套一个水平啊，或者是打不出来区别，那你就省钱了，你就直接买普套就行。哦，我一直不认为普套和国套属于一个档次，或者是没有区别啊，这仅仅代表个人观点。那么接下来说一说橙海绵和蓝海绵这两种到底有什么区别啊？一般来说，蓝海绵呢只是在省套和国套才开始出现，普套是没有蓝海绵的，所以我们就拿省套和国套为例。一般来说，蓝海绵和橙海绵相比啊，因为海绵的配方不一样，橙海绵主要的特点呢就是相对于蓝海绵来说更加的通透，速度更快。那么蓝海绵相对于橙海绵呢，就是吃球更深，旋转更强，也就是说你更注重旋转的啊，你就选蓝海绵啊。你想手感通透点，打着不是那么累的啊，借力好一点的啊，那你就打橙海绵。那么这只是它俩相比较，其实橙海绵相对于涩性套胶或者是蛋糕海绵的粘性套胶来说，橙海绵的速度也是比较慢的啊。我这只是蓝海绵和橙海绵它俩之间进行对比。好，以上就是我对狂飙三这款胶皮啊各个方面的一些肤浅的认识啊，大家有什么不同的意见或者是疑问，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感谢您的收看，咱们下期再见。